我又买了一个超好玩的东西。是啥呀？这是。先来随机抽取一张卡牌。好的。猜猜我是谁？游戏规则：我的目的是猜出你面前的卡牌，你的目的是猜出我面前的卡牌。然后呢，我们可以问一些关于它的特征，比如说它有没有戴帽子。如果戴帽子的话，那我们就把没戴帽子的关掉。然后呢，还可以问它有没有戴眼镜。如果戴眼镜的话，那我们就把没戴眼镜的关掉。懂了吗？懂啦。那我们开始吧。行的，我先问喽。你的那个他戴眼镜吗？我这个呀，戴了，戴了。哦天哪，那我就把没戴眼镜的全部关掉喽。走你，走你，走你。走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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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么多啊！这走你，哎，走你，你这也太多了吧！过分了。那你的有没有戴帽子啊？我这个没有，没戴帽子啊！哎呀，完了，我这个不多呀！啊，就这没啦，这还有一个。哎嘿嘿，那你的那个是女生吗？我这是。那我就把男生再关掉，哈哈，我就剩三张喽。我咋玩呀？那你的是男生吗？我这个不是。你不是男生啊？嗯，那我把男生都跪掉。走你，走你，给我跪一下。哎，赶上啦！行，那你的那个他戴帽子了吗？我这没戴。啊，那我只能扣一张。哎呀，好开心！你的露牙齿了吗？我的露了，露了。这只能扣一张喽。哎呀。我想想，你的那个他脸上是不是有一颗痣啊？这你都看出